刚下完大雨，突然经过中和真心镇，买了一个看到很久的紫ex，阿杰买了起来。阿杰要开到什么？糖果不是吧？你原本不是这样讲的吗？SR 派帕。好 ，SAR 派帕。没有 SR 就好了。SR 就好了 ，SAR 就丢掉。好，好 ，SAR 就送我。好。尴尬了，我是尴尬了。哇，来啊！哇，一盒紫ex，居然现在还有紫ex。
娃娃一叉，密热盾一叉，朝鲜族一叉，铁测机一叉，催眠魔 AR， 圆珠珠 AR， 还有呆呆兽 AR， 跟我们的博士的研究 SR， 还有我们的派帕200块。再见。Give it to me like